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很高兴我们今天再继续来跟大家分享上帝的话语哈。那我们一起来念，接续昨天的这个圣经节哈，我们一起继续来念这一段哈。以赛亚书的第43章，从18节念到21节哈。来，但是上主说，不要老记着往事，不要沉湎在回忆中。看哪，我要有新的作为，事情已经发生，你们看得见。我们要在荒野中开辟道路，在沙漠里挖掘江流，连野兽也叫敬重我，野狗和鸵鸟都要颂赞我，因为我在沙漠安置河流，在旷野开辟水源，使我拣选的子民有水喝。他们是我为自己造的子民，他们要向我唱赞美的诗歌。我们在看这段经文的时候，我昨天有稍微分享，就是说，在犹大历史当中，他们曾经被巴比伦所征服，被灭掉了，然后巴比伦把他们的精英分子全部带到巴比伦去。那他们在异乡成为奴隶，过着一种苦不堪言的生活。那以赛亚书的43章的作者，他是一个被掳到巴比伦当中的一位犹太人，他用先知的身份，将上帝的话语传递给他的同胞。他对受掳的同胞说，上帝要释放他们，使他们回到自己的故乡，然后开始新的生活。那昨天我们有读这段经文，就是这个先知他先诉说上帝过去在他们历史上面所做大能的事，拯救他们从埃及，把他们当奴隶的身份拯救出来。然后我们昨天有讲过，这个是在回顾过去的恩典，所以我上面有写一个句子，就是说，上帝赐福且保护，日日引导又眷顾，但是接着，当然他一开始就提醒过去上帝大能的作为，然后他们现在的处境就是跟他们过去在埃及一样当奴隶的这种处境，所以上帝要在他们过去曾经把他们从埃及当中拯救出来，把当时最强大的埃及军队灭掉了。那今天他们虽然是这样的处境，但是先知给他们一个新的盼望，让他们思想过去，上帝所赐下这个美好的恩典，所以昨天晚上我们花了一点时间跟大家分享，虽然没有办法说得非常完整，但是就是诉说过去，我在富强教会服事的过程当中所领受上帝的恩典。但是接着这个作者这样说，但是上主说，不要老记着往事，不要沉湎在回忆中了。台湾话有一句话的说，见公公过去啊，公了谁未记，就是老年人的这个的情况，不要老是沉湎在过去的这个往事，过去都是非常美好的，他说把过去忘掉，忘记过去甜与苦，清楚意象踏文步。接着他说，我这边有提到说，纪念过去不代表活在过去，上帝要给我们新的意象，要忘记背后的，努力面前的，向着上帝给我们的标杆直奔。所以他说，看哪，我要有新的作为，事情已经发生了，你们看得见，我要在荒野中开辟通路，在沙漠里挖掘河流。所以干涸沙漠
辟江河，荒芜旷野修道路。那我们知道上帝会给我们一个新的应许，那所以我要利用今天晚上的这段时间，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以我过去的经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也许可以投注在什么样的一个工作当中。虽然这些工作，上帝现在已经在我们的教会开始成就了，我们也看得见，但是牧师再一次提醒，我认为这是一个教会最基本、最重要的工作，说神真的会有新的作为，特别是在我们的教会里面，好，我们看到神这个作为，到最后会怎样？万物齐声同欢呼，宣扬福音，荣耀主。他说连野兽，也要敬重我，野狗跟鸵鸟也要颂赞我，因为他在沙漠里面，一个荒野的沙漠里面有江河，让他们有水可以得以存活。他拣选的子民有水喝，他要向他唱赞美的诗歌。那所以我们透过这段经文，我们来思想，今天神在我们当中会有什么样的作为？好，这种首先当然作为一个教会的信徒，传福音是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的一个使命，也是教会非常重要的一个责任，就是与人分享福音。那我觉得做一个基督徒，到底有什么事情可以让你一生觉得非常兴奋？什么事情让你永生难忘？作为一个耶稣基督的门徒，什么让你是觉得最有成就感的事？你们现在心里面想想看。我昨天大概有稍微分享一下，我来到富强教会的时候，真的是一个菜鸟牧师，牧会的经验什么都没有，过去只在大专中心服侍，只会跟大专中心的学生一起读圣经，其他几乎都没有什么样的经验，连替人家祷告，我常常说，我替大专学生每一个人身体都比我强壮，替生病的人祷告，几乎很少，那来到富强，我觉得神给我一些功课，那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有一年，我们在复活节的时候的洗礼，那一次的洗礼有2个家庭，一个家庭是孟芳姐的家庭，当然国书好像比较晚一点受洗了，另外一个家庭就是美代姐跟志强兄的家庭，他们在那一个复活节受洗，我现在依稀还记得当时他们这2个家庭受洗的那个情况。我们在旧的礼拜堂，我那天就准备好为他们受洗这2个家庭。我们知道这2个家庭都是因为亲人有病痛来到教会，我们陪伴他一段时间之后，他们很感动，他们愿意成为上帝的儿女，来到教会受洗。我记得那天我真的是非常激动，那时候我在教会主持圣礼典，当我要为他们受洗的时候，我请所有的弟兄姐妹起立，然后他们一个一个来到前面，跪在这个台阶上面，我用水给他们施洗，我说某某人，我用水给你施洗，让你归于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下。这时候突然间，整间教会的人全身都喊阿门。那时候
我自己的眼泪都快要流下来了。我心里面在想说，神让我怎么样一个卑微的人，有幸做这样的一个服事，可以透过我们大家共同的努力，让2个家庭的人可以得救。我们都知道他们的故事。梦芳姐的家庭是怎么样信主的？有一天我在礼拜3早上，我记得非常清楚，我在写那个礼拜天晚上要查经班的内容的时候，突然接到梦芳姐的妹妹的电话。当时她也不是我们教会的信徒，她是在参加查经班的。她说：“牧师，我的姐姐，很需要你协助。”我说：“需要什么样的协助？”她说：“她的子女生病了，住在加护病房里面，成大的加护病房里面。当时她的姐姐已经寻遍了所有的方式，好像都没有办法，这个使她的女儿的身体恢复。她希望我去为她祷告。我就说好啊，那我就跟他们约好说，成大加护病房的时间是几点？他说晚上6点半有一个时段可以进去看。当时宁君是住在加护病房里面的一间隔离的病房。我第一次走到那个加护病房的时候，梦芳姐看到我她看到我马上跪下来。那我知道有一些人看到其他宗教的那个领袖都会跪拜。可是我们知道我们是一个上帝卑微的仆人，所以我跟他一起跪下来。然后我就了解他的状况，但是呢，看到宁君就躺在那里。那时候我真的我也不知道怎么替病人祷告，我就求神给我力量。那我就说，我们一起来为他祷告。我跟他说：“梦芳姐，圣经里面有一个母亲，她自己为她的女儿求，耶稣也应许，我们来求求看，看耶稣的心意是如何。”所以我们就一起为她祷告。那时候梦芳姐还说：“白天的时候她在加护病房，我也没有办法进去，我可以到教会去祷告吗？”我说：“可以，我可以，开放教会让你进去祷告，然后也找一些人陪伴她一起祷告。”那从那天开始，我每天晚上6点半就是有一个功课，就是去成大医院为宁君祷告。我记得祷告了100天，整整3个多月，100天，我就1天没有去。那一天上帝叫我去做另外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他叫我去台北，那又是一个我觉得是圣灵的引导，叫我去台北开会，才遇到了昌成兄。那一次他有一次做见证嘛，那一次就是我去台北开会，正好就那一天来不及回来看宁君，跟他一起祷告。那祷告100天之后，发现宁君身体渐渐的有改变。后来他从加护病房到了普通病房。我就跟他谈，我跟他谈说，人生在世，我们每一个人有不同的遭遇。那神让你从这个昏迷不醒，到现在你可以到普通的病房，一定有他的心意。我跟他说，圣经里面有一个人叫做拉撒路，拉撒路死了之后，耶稣让他复活，可是后来拉撒路也
也回到上帝那里去了，啊，所以神让你有这个经历哈，其实是要给你一个更大的祝福，就是要让你们全家因为这样而相信他。好，所以我就跟邻居这样的分享啊，那一年的复活节，他们整个家庭哈，除了国书比较慢一点之外，他们家庭受洗，啊，另外美代的家庭也是我们长期的陪伴，啊，他来教会也是很特别啦，因为他那时候是住在清泉的隔壁，是邻居，好，看到清泉他有贴一张那个我们教会的那个春联，好，他因为他有一个亲戚，有一个叔叔是信徒，所以叫他要去找教会，他就问清泉，然后知道我的电话，打电话给我，啊。跟他说，牧师，我有话想要跟你说，我就跟他聊，好。后来我跟牧师长就关心这个家庭，好。那时候美代也是很特别，很有，他很信任我们呐，所以他有时候会打电话说，牧师，我今天来不及载小孩，你可不可以去帮我载小孩？那我就去帮他载平安跟他的哥哥。然后有时候他就说，牧师，我今天要载小朋友去学音乐啊，那你可不可以来陪志强啊，于志强？那我就说好啊，我就去帮他看，就是坐在志强旁边哈。两个都不喜欢说话的男生，就坐在那边，他看着我哈。后来我跟他真的建立了一个很深厚的友谊啦。我妈妈后来过世的时候，那时候那个志强已经病得很严重了，他还打电话来安慰我，所以这两个家庭的受洗真的是让我觉得异常的感动。我觉得说，我们人这么卑微的人，可以因为我们大家共同的努力，为他们祷告，陪伴他们，而让他们接受这么宝贵的一个信仰，这是一生中最大的一种福气，最大的喜乐。好，所以牧师要勉励在座所有的弟兄姐妹，上帝要做一件新事，他就是要兴起我们每一个人。我们当中如果有基督徒做信徒很长的时间，但是却连一颗果子也都没有，那真的是你一生最大的遗憾。你可以得救，但是你没有结出一颗果子。牧师要期待大家，这是一个非常大的祝福。如果我们可以用我们的生命去影响别人，陪伴别人，即使我们真的不能做什么，我们就是陪着他，就能够为他带来很大很大的安慰跟扶助，甚至可以把最宝贵的福音分享给他。这就是神要在我们当中所成就的新事，他要兴起我们当中的每一位，成为众人的祝福。好，所以牧师要跟大家讲，传福音有几个非常重要的要点，不是单单把耶稣的事告诉他，传福音也不是单单把人带到我们的面前来，好，他跟你成为很好的朋友，不单单是这样。传福音也不单单是把人带到教会或是小组。好，那传福音是什么？传福音就是第一个，就是把人带到上帝的面前。好，我们一起来念这段经文好不好？来，一起来念。在这里，保罗提醒我们说，我们要用尽各种不同的方式，使每一个人都能够来到上帝的面前。保罗没有说来到我的面前哦，
没有说来到教会里面哦，是来到上帝的面前，就是要用人可以接受的方式，把他们引导到上帝的面前来，然后把上帝带到人的心中。好，我们再来念这段经文。好，歌罗西书第2章6到7节，来，既然你们接受基督耶稣为主，你们的行为就以他为中心，在他里面扎根生长，建立信心。你们就是这样受长，你们也要成为，就是要把上帝带到人的心中里面，让上帝成为他生命永远的帮助。好，我深信，后来明君离开的时候，孟芳姐也一样非常的伤心，但是她是带着盼望的伤心。好，因为他们心中有上帝在他们的心中。好，那我从过去的经验当中发现，大多数台湾人对于基督教的认识很少。好，因为基督徒很少跟他们分享上帝。很少把上帝带到他们的生命当中。我们都认为说宗教是信仰的自由啊，那别人不一定，不要干扰别人的生活啊。但是也许你一个提醒，帮助他，他就可以领受很大的祝福啊。那你能归主的目的，就是让人心中有上帝，让人可以靠着这个信仰来得救。好，所以为了回应上帝，我们需要更多的属灵装备。如果刚才我提醒各位的，你有听进去，你愿意为神结果子，愿意成为别人的祝福，你就是要接受装备。好，那接受什么样的装备？第一个，要对信仰有正确的了解。你不能对我们的信仰一知半解，要去跟人家传什么也不知道。那这个你就要追求，教会有安排很多的课程。我知道现在瑞平牧师也有一系列的查经班。好，我们要对信仰有一个正确的了解。那第二个，我们要有侍奉委身的热忱，就是你要把别人的生命的得救当成自己的责任。好，你要有这样的委身的一个热忱。那第三个，你要有见证行动的能力了，你要有方法，不能一头热，一头栽进去，一头热，反而造成反效果。那特别是我们在陪伴遇到困难的人的时候，要有方式，要有方法。所以至少我觉得一个基督徒至少要做这3方面的装备。正确的信仰了解，现在有很多似是而非的信仰在各地流传，那我们大家要提防特别现在的影音的媒体非常的发达，我们的年轻人他可以接触到很多不同的讯息，那如果没有一个正确的信仰了解，很容易就是受到这些似是而非的观念的影响。那第二个就是侍奉的热情，第三个就是你要有见证行动的能力，你要有方法。那我觉得我们富强教会使用的团队服事的方式是最好的，有每一个环节都有人在参与，让一个团队来做这样的关心是最好的。所以你要接受这个装备，好。那接着我花一点点时间来谈一谈我对年轻族群培育与委身，这是长老教会的通病，我觉得富强可能比较稍微没有这样的问题，我们看到还有一些年轻人嘛，还有一些年轻人，但是我们希望有更多的年轻人，甚至我希望说，我们的全部都做的是年轻的人，
老年人都站在旁边啊。前一阵子我看一个笑话，说要叫老年人去工作，因为老年人睡不着嘛，又没有事情做哈，所以应该叫老年人去工作哈。年轻人应该要叫中年人去读书了，因为中年人都不读书啊哈。年轻人就是那个休息啊。好，那台湾教会的青少年困境哈。青少年流失不是问题，而是一个现象。我们要理解，就是说，近年来所有的教会的青少年流失相当多。甚至就我不客观的统计哈，台湾大概长老教会有一半的教会没有青少年团契。甚至没有儿童主日学，这很可怕的现象。一个教会如果没有儿童主日学，没有青少年团契，它有未来吗？是很可怕的。当然我今天早上有跟一些同工提到了，我们要多关怀年长者、长辈的一些工作，这个是我们教会应该要做的。可是没有年轻人，怎么就没有人来关心长辈了所以我们要吸引更多的年轻人进来所以年轻人流失不是问题，而是现象，是正在发生的，而且发生了很久我们20年前就在说长老教会年轻人流失，到现在都还没有解决。为什么？因为大家都认为很重要，但是却往往忽略。我曾经受邀去做很多次的演讲，很多不同的教会的牧师跟长老，我都会问他们一个问题：你觉得年轻人事工重不重要？你们好像觉得不太重要，重不重要？重要。那我就问他们说：你们教会的青少契是谁在带领啊？那他们就跟我说：我们都请神学生来带。那我就跟他说：你们当中有很多做老板的，对不对？开公司的，那你开一家公司你会不会把你们教会你们公司里面最重要的工作交给一个工读生来做？不会吧？如果你们教会你们的公司有一个最重要的项目，可以使你们公司可以增加50%的收入，那你会请一个工读生来做这个工作吗？不会嘛？你一定要请一个专职的、有经验的，全部的人力都要投注在这个上面，他才会做得好嘛。那每一个人都认为青少年的工作都很重要，结果请工读生来做，因为神学生是来这边实习的，他来这边不能说打工那么难听，他就来这边学习的。那我们把这么重要的工作就交给他来做。所以我们富强教会从过去到现在都是找专职的人来关心年轻人的工作，这是非常正确的。而且更需要更多的人投注在年轻人的事工里面，陪伴他们。好，那还有一点，我们要年轻人不要流失，我们凭什么要年轻人留下来？我们教会有什么条件让年轻人可以愿意留下来？那这是我们要去思考的。那我觉得教会能教导年轻人做什么？这是4样事情。第一个，帮助他们认识上帝，这是给他们最大的祝福。所以信仰的教育绝对不能轻忽了。你年轻人再怎么喜欢，各种不同新奇的活动，不要忽略了信仰的教育。第二个，每一个年轻人他有不同的性格，我们不能用一套方式去对所有的年轻人。我们要适才适教，他有不同的恩赐跟
跟不同的才能。那神就是会要使用他们的恩赐跟才能，所以你要帮助他们认识自己。好，大家应该都听，我不知道大家应该认识我的女儿蔡木欣嘛？好，你知道她从小是我最大的烦恼啊。好，因为她在学习上面真的是有困难。那后来我们才知道我们到复祥之后才认识一个老师，才知道他有那个就是阅读障碍，镜像，他看东西是镜像的，好，看东西镜像的人可以做一个职业叫做刻印章，多弄现在都变了你知道那个妈妈的手跟妈妈的毛那个故事，那就是在我们家发生的。然后他那个弓长张那么难写的字他可以写完全相反的啊。然后，就是 B 会看成 D，D 会看成 P 会看成 Q，是他就看得跟人家不一样所以他如果小时候说要当护士，我就担心了，因为药品看错，那个英文看错，那病人就麻烦了那还好他小时候不是这样子。那后来我们在关心他的过程当中我们发现说他有他很特别的地方。那时候他到学校去应该是80%不是在读书的，是去交朋友的。他应该性格比较像牧师娘嘛他就是广结善缘是热心服务所以他毕业的时候他还领了一个市长奖，我还跟那个赖清德一起照相，他领了一个那个服务热心的市长奖那时候皮墨恒也领了市长奖，我们也去领市长奖。那后来他考高中的时候他跟我说他考得很好，我就相信了，所以我就带着他跟蔡木奇一起到那个日本去玩后来发生一个迪士尼事件就是我们在迪士尼玩的时候那时候我拜托邱怡执事那个帮我看我们家的成绩单，因为那时候要赶快去拿成绩单去找高中可以念因为他跟我讲得很好，我跟他说木星可能考得不错大概有哪几间高中可以念，我一打那个国际电话回来，邱怡老师跟我说他的分数之后，我就愣在那里那么欢乐的一个场所瞬间变成冰冷的冰雪天地。然后邱怡老师又跟我说有一间学校只要毕业证书就可以去念。他后来就去读那间高中去读那间高中之后我简单的讲，因为这不是今天的重点。去读那间高中之后，他就也找到他的兴趣那时候我们教会的年轻人，我开始鼓励他们去喜乐保育院做服事。前几天木星跟我讲一件事情，他跟我说如果你没有让我去喜乐保育院，我不可能今天会成为社工。那时候他就是去那边他就也是很有怜悯的心来照顾那些孩子，所以他每年都去去了6、7年，后来他们自己主办所以教会有这样的一个机会让他们去做服事，他就开始认识自己，我的才能是在这里。后来他在高中就有一点信心了，虽然成绩还是不是很好，但是在他们的学校是算作还不错，还代表他们学校去参加那个数学竞赛，跟屏幕人一起去参加数学竞赛。我说你如果看得到屏幕人写的，你就给他抄一点了。那很特别的就是后来他上大学之后就完全不一样了，整个人就是在班上的，因为他读了一个他最喜欢的课程那再加上他自己对于这个社会的观察整个人就不一样了那成绩就保持得比较好，那后来现在又考上研究所那他整个人生就是因为他认识他自己，
而发展了，发展了他自己的人生，成为可以祝福别人的人。他今天的工作我真的很感动，常常看见他，一个女孩子这样背着米去探访去帮助有一些吸毒的，有的时候介入一些要自杀的等等这些人的一些工作，我也很感动，他可以做这样的服事，甚至在教会里面，我们那个双联教会里面有一个叫做教会与社会的委员会，那他也被呼召，因为他有社工的背景，他也被就是进去当信徒委员，可以提供一些建议给教会，那所以我觉得认识自己是很重要的。如果我一直强逼他当时我在教他数学我真的我是数学补习老师，教到快要崩溃了，那如果我一直强逼他要往这条路走，真的是对他来说，对我来说都是非常痛苦的。但是因为他认识他自己，知道自己的恩赐在哪里，他选择走这样的路，今天可以成为一个祝福别人的人。那我们今天年轻人来到我们当中，我们不能要求我们自私的要求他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上帝给他赋予不同的性格，我们要帮助他认识自己，然后协助他们建立品格，帮助他们活出意义。所以认识自己是我们可以给青少年，认识上帝是我们可以给青少年最重要的礼物。那他建立跟上帝的关系，让他找到上帝他生命当中的计划，认识自己，协助他们发展自己的恩赐跟才能。那建立品格，要建立最重要的品格就是什么？就是爱。我们帮助年轻人建立爱。我们来读这段经文。这命令的目的是要激发爱，这爱是从纯洁的心、亲爱的良师和纯真的信心所产生的。好，那我们要教导他一件最重要的事情，就是爱别人，爱自己，爱别人。那产生爱的因素，这段经文当中告诉我们3个。第一个就是纯洁的心灵，纯洁的心灵就是没有不良的动机，就是不自私的爱。那这个要从什么操练？从为别人代祷操练，因为现在很多孩子他从小就是在父母的呵护当中成长，所以他的世界就是他自己，以他为中心的世界。那我们怎么帮助他打破这个？就是让他开始学会为别人代祷，他的世界就会扩大。大家记不记得？应该佩鲁你们应该记得，那时候牧师在带青少年团契的时候，我要求你们报告的时候要报告什么？说报告团契的事务之外，还要报告3件什么？社会发生的事情，对不对？还要报告3件世界发生的事情，然后请他们为这些事情代祷。好，所以那时候的富强青少期，我相信现在也是一样了。他们的眼界就开了，他们知道哪边发生了战争，哪边发生了地震，哪个地方有问题，那个事情跟我们不是没有关系的，是跟我们有关系的，我们要为他祷告。所以当他开始为这些事情代祷的时候，他的生命就扩大了，生命领域就扩大了，不再以自己为中心，他的眼界就开了。所以就从代祷开始操练，好，他反倒会多站在别人的立场去想。第二个是清白良心，就是心存反省的能力。好，那清白良心的基础就是敬畏神。他们知道神无所不知、无所不在，而且圣灵会动工提醒我们。好，那这个操练要从什么？要从读经开始，读神的话语开始。好，如果我们认真研读神的话语，
我们心中就会敬畏神，就会有反省的能力。好，好，不好意思，我喝一下水。然后第三个是纯真的信心，好，就是对神绝对的忠实。那操练就是从敬拜开始，好，那我们如果可以做这3种操练，好，帮助孩子操练代祷的能力，他会关心别人；操练读经的能力，他会反省自己；操练敬拜，他会敬畏神，对神绝对的忠实，这会带给他一生极大的影响。好，好，然后最后引导他们活出意义。好，所以我们帮助这些年轻人去活出他生命当中的意义。好，因为时间的关系，我要讲快一点。好，那给教会的建议，好，就是从了解跟接纳开始。好，然后预备环境。好，现在双联教会其实有一些每年的暑期哈，都会为年轻人举办短宣的这个国内的短宣的一个事工，好，他们会到偏乡去，好，带领主日学，好，那到偏乡去带领主日学哈，他们先要接受操练，好，有1个礼拜的集合的，好训练这个课程，好，然后派他们到偏乡去，哈，在偏乡你不要认为说哦，双联的孩子都是很娇贵的哦，你知道，他们派到那个偏乡去哈，那个教会哈，礼拜堂连冷气都没有，热到快要，我进去都快要昏倒，好。孩子就很乖，还是在那边带主日学，流得满身大汗。你看孩子很会流汗，流得满身大汗，在那边带那些小朋友，好，跟他们一起活动，好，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大家就睡在通铺里面，好，每天都有反省，每天都有祷告，好，晚上睡觉的时候，那个教会的牧师才给他们开一点点冷气，好，开1个小时的冷气，让他们可以睡好一点，然后再把冷气关起来。因为教会没有什么费用，没有什么金钱，好，这群孩子就是这样刻苦，哈，我就说就是要这样对他们，因为如果将来他们要成为一个到偏乡去做宣教师，好，到一些其他的国家做宣教师，做跨文化的宣教，难道不需要接受这样的训练吗？好，那个李文斯顿他要到非洲去传福音，他就开始睡木板的床，不睡那个有那个铺垫的床，他就开始训练自己，因为他将来就是要去那边服侍，好，所以就是要做这样的训练，好，那让他们有这样的环境，好，就像我们过去带领他们去喜乐保育院一样，好。那我相信那影响了那一代的人。好，那还有一点就是要活出典范，强过说教。啊，我们做大人的哈，要非常注意的。小孩子哦，你不要看那个小孩子那么小，他都在看你在做什么，他都在学你在做什么。好，你礼拜的时候在后面呢看手机、滑手机。你的孩子以后就是在那边滑手机，好，因为他看你在敬拜神，就是这种态度嘛，他就学起来了，好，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成为一个孩子的典范，好，用生命来影响生命。我这边讲太多了，好，这个不要讲了哈。好，那这个，因为我觉得很重要，所以我要跟大家讲一下哈。就是我觉得这个世代哈，我们人类遭遇的负担会越来越重，好，苦难会越来越多，需要更深入的牧养陪伴。好，我跟大家分享一个我在双联
遇到一件事情，大家知道我到双连去哈，就在那边服侍一段时间之后，越觉得自己越来越不像牧师了，因为我感觉好像自己在办公啊，因为每天进去教会就是会处理很多行政上的工作啊。那我做牧养的工作比较少，因为我们有牧养的牧者啊，我是做比较多行政上策划性的工作啊。那感觉上就比较没有那种牧者的那种感受啊。那正好有一次，牧师长跟我讲说，有一个小组的成员哈，他不是我们教会的信徒哈，但是他过去来过一个小组好，那他生了很严重的病，好，那个他有2个孩子，好，跟他的先生这个家庭很需要人家去陪伴帮助，好，那我当天就去看他，好，那看完了之后我就回教会开会，啊，我几乎去教会就是常常一个礼拜要开3、5个会议，哈。那他第2天晚上就在开会啊，就接到他快要临终的消息了啊。那时候牧师长打电话给我，那我们2个就坐计程车，那到那个叫做和信医院，啊，去看他。那在做的时候，我就在想一件事情，说他们家都除了他以外都没有人信主，那我到底要跟他们说什么话？好，那两个孩子都非常优秀啊，2个孩子好像都读医学院，都是学音乐的，啊，都有学音乐，啊，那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跟他们讲，哈。那正好坐这个计程车，那个司机哈，看到，不知道怎么知道我们是那牧师长看到那司机车上有一本圣经，好。跟他的圣经一样，还问他说：“你是基督徒吗？”那司机说是，那我们就跟他说，我们正好去探访一个人。那个司机马上切换频道放了一首福音诗歌，放了一首福音诗叫做《新的亲密》哈，大家听过这首歌了？我放一下给他，没有办法放没有关系的哈。那大家知道这首歌哈。那后来回来了之后，那个姊妹。就是我去的时候，那姊妹就安息了那牧师长就叫他的儿子拉大提琴，在他旁边，拉大提琴，我们就欢送这个姐妹回到天家那回来的时候，我就写了这篇文章我很少在那个 Facebook 上发表文章，这个是大概是10年来第一次我就写了说，昨天探访一位姐妹。与他的家人陪伴他最后一程，简短的探视后，看他的状况稍微稳定，回到教会又开始忙碌的公务晚上会议中，忽然接到他病危的消息，和叔娘匆匆搭上计程车前往医院，沿途正思忖着如何向未信的家属分享安慰的信息。信主的司机先生贴心的播放这首诗歌。一时间，窗外的寒雨恰如孩子的泪水，闪烁的街灯竟是告别的眼神，那久违的感受涌上心头。一个牧者为而生，一个牧者如何来活？岂不是在群羊无助时握紧颤抖的手，抱住下垂的肩？在伤心人的耳边屏住气息，不传讲陈腔滥调，在关键时刻提醒耶稣的爱就在我们当中。当诗歌缓缓地唱着超越任何疑惑，胜过一切惧怕，我要认识你。此刻我仿佛明白耶稣的心意。那一夜我感觉自己比较像一位牧师。我觉得陪伴人是一件非常重要的工作。说
我常常有时候我们去陪伴人，我即使当牧者也会说一些陈腔滥调。好，伤心的人得不到安慰，他就是真的需要人家去陪伴啊。那这方面，牧师长比我有经验啊，我可不可以临时 Q 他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自己好像有一点那个想起当时的状况哈。那牧师长来分享一下哈，简短的分享啦，我们时间要给他控制好。2分钟吗？2分钟很难哦。没有，其实谢谢牧师哈。其实我觉得我还是很不足，我都是一个在学习的过程当中。那在双联教会，其实牧师娘没有很重的一个陪伴的工作，因为我们有牧者。但是上帝给我一个学习的功课。我要想一个事件，就是说，我是负责一个双联一个大牧区的一个小区的一个辅导，在这8、9年内都是我在陪伴他们。那他们有一对夫妻是非常年轻的，然后我就跟他们建立很好的关系。然后太太有一天，她常常觉得身体不太舒服，我们也不以为意啦，哈，就想说小毛病。有天忽然被检查出来说她是乳癌4期末期。所以他就必须一定要面临马上的治疗跟开刀，所以我们就开始有做一些陪伴的工作。那我就带一群同工，因为我们有一群很好的核心同工，大家去陪他们。然后开刀的那一天，我跟区长一起过去。本来的因为我们那天还有查经班跟祷告会，我忘记了，就是我们应该要再赶回去。可是那一天，我们的感动是说，因为他一个人跟他的爸爸妈妈是没信主的先生。好，面对他太太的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手术，那是他马上要做手术的，所以他非常的孤独无助，所以我就决定当下就留在那边陪他。他是晚上6点开始开刀，一直到晚上9点都还没开刀出来，就是比预期时间。然后他就跟我说：“牧师长，你回去了，已经很晚了。”可是我的感动，说上帝，我就觉得上帝给我一个很大的感动，就是说。你要在这边，我就跟他说：“我陪你，我陪你，因为你一个人面对太孤单了。”然后我就说：“你请爸爸妈妈回去，爸爸妈妈都年纪大了，他们就回去。”我们就陪他到12点，12点开刀出来，发现他的脊椎已经被癌细胞都已经腐蚀了，哈，所以是一个非常严重的疾病。好，那我要讲的是说，我这个陪伴成为他当下的那个时刻，我没有说很多话。我也没有说耶稣一定会救他，我也没有说什么耶稣啊，我都没有，我就是陪在他的身边，一直陪伴着他。然后到最后，太太离开了，我继续陪他。好，他是一个非常年轻的男孩子，他很信任我，他把我当作姐姐一样，姐姐、阿姨，阿姨。然后我就陪伴他，当他在想念他的太太的时候，他就会写一封信来跟我说他怎么想念他的太太。然后，其实我们做了一件事情，在太太在快过世以前，我就借由去探访，我就去探出他们的结婚纪念日。我就跟他说：“我们来为你办一个特别的结婚纪念日。”所以太太那时候还不知道她要过世哦，只是说已经很虚弱了。我们全部的小区的小组就一起跟她一起过这个结婚。非常特殊的结婚的一个纪念日，先生重新为他写一首诗，为他做了影片，让他留下很好的回忆。他带着爱离开这个世上。那之后，这个先生后经过几年后，他又找到一个新的，在小组当中找到一个新的伴侣。我又帮他们婚服，又陪他走这段路。所以陪伴的路不是只有短暂的那一刻，它是需要长期的。我也相信我会继续的陪伴下去。那我还有时间讲吗？我在用2分钟的时间，他讲了我会想哭，因为我在这边有一个很好的朋友叫做赵文，我离开他之后，其实我们常常互动，我们常常会通电话，我们会聊天。他生命中也很辛苦，遇到很多的事情。但他常常愿意把他的时间给我，所以我们常常讲话就讲到2个小时啊，3个小时。
那我觉得我能够做的，因为我不在他旁边，所以我能够做就是打电话给他，然后听他讲话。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从不讲说你要有信心，你要爱神，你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我从来不讲，我就是听他说，我陪伴着他，我同理他，我告诉他说我爱你，上帝也爱你，你需要的时候你马上打给我，我永远在你的身边。到最后他临终的时候，我回来陪他1个礼拜，我每天都去他的医院，我陪伴他，我也陪伴他的家人，陪伴他爱的姐姐跟妹妹。我看着赵文聪有气息，可以跟我讲话，一直到离开。我做了很少事，但是我唯一做的就是我默默的在他们的旁边，陪伴他走他人生最后的这一段路。我也很感谢神让我有这个机会。我不说什么，我不会告诉他说你要更爱神，你要细心，你会得救，你会怎么样，你会怎么样。我从来不说这个话，我只要告诉说我们都爱你，当你需要的时候，我们都在你的身边。所以记住，当我们陪伴一个人的时候，请你不要信仰语言讲说你就是犯罪。就像约伯3个朋友，前7天表现很好，后来就开始得利得失，有无？且犯罪啊，且安弄啊，安弄啊，他们做了很坏的示范。陪伴，你不用多说话，你只要将上帝的爱放在身上的一样的去爱他，陪伴他，他就会感受到上帝的爱。在每个伤痕之处，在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都会留下爱的记号。在每个伤痕之处，你都可以看到神恩典的记号。这是我在做陪伴，其实还在学习，但是这个小小的分享，让大家也知道说，我们都可以做到，我们都可以做到，只要你愿意，你委身，求神给你智慧，求神给我们力量，求神给我们更多从他那边源源不断的爱。你就在他生命当中，让他去看见神是怎么的爱他。这样可以吗？可以吗？可以吗？所以上帝要做一件新事，他要兴起更多可以陪伴人、扶持人的人。好，请记住，也许你就是那一个人。好，那最后我们剩下5分钟的时间哈。我想说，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们教会有可能可以做一些扩展的一些服事的范围。好，那教会与社会这个工作哈，我觉得是教会要承担起来的。教会可以借着一些服务哈，比如说一些文化艺术的分享。我们教会有书法班，应该有其他的一些艺术的班级哈，可以帮助人借着这个这个文化的学习哈，来理解教会所做的工作哈。那另外有关于终身学习的，就是我今天早上有跟同工提到的一些松年大学等等这些课程哈。还有对于弱势的扶助哈，我知道我们教会最近有要做客服班哈。那客服班比如说双联教会长期以来就有在做，那我们都是派我们的学生去学校跟学校合作，学校会选择一些比较弱势的学生留下来，那由这些客服老师给他们协助这些客服老师不单单是关心他们的课程功课通常是要处理他们的心理那我的儿子木奇他就是虽然他是比较腼腆的可是他很乐意做这样的服事那待会我会给大家看一个他的见证他在那边做一个服事还有一个学生写信来感谢他那我们也可以对一些其他的教会做一些协助我们有能力了，那我们也可以协助一些比较弱势的教会，帮助他们这都可以做很多那譬如说我举个例子，双联教会大家知道双联教会有比较多的资源那
我们每年对外面的服事哈，就是奉献了哈，对外的奉献的费用哈，大概一年都会超过1500万，啊，就是对外的这些奉献啊，那最高峰都曾经到过2、3千万啊，那就是它是一个很愿意给的一个教会。啊，很愿意给的教会，知道哪边有需要就会分享。啊，那我想富强教会也渐渐有这样的一种能力。啊，我们也应该可以成为很多教会或是很多社区当中的弱势的一些祝福。啊，那提供给各位。啊，那希望大家都愿意为这些事情来付出，投注一些心力。好，让我们教会赢得更多的灵魂，让我们教会可以更加的荣耀神，高举耶稣的名。好，最后我们来用一首诗歌，好，深深爱你，来回应今天晚上分享的一切。好，我们预备好自己，好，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上帝要做新事的器皿。我深信上帝要在富强教会成就不止一件新事，是许许多件可以祝福人的事，而你就是那个关键。请各位预备好自己，投入在上帝拣选你的工作当中，在整个教会的带领之下，让我们真正成为别人的祝福。我们来唱这首诗歌。闭上，请你思想，神如此的爱我们，将他的爱子耶稣基督赐给我们。
为我们所有的罪人而死。神也将分享福音的使命托付给我们。你就是神所使用的器皿。神要在富强教会成就一件新事，这件新事我们已经看见了，正在进行当中。神要使用你，成为这件新事的促成者。你是他的器皿。如果你愿意回应神的呼召的，你把你的手举起来，我要为你祝福祷告。感谢神，感谢神。亲爱的主，我们看见在你面前举起手这些弟兄姐妹，主他们是何等渴慕成为你的器皿。神，你就使用他们，加添他们信心、恩典、能力，让他们明白自己的恩赐，让他们明白他们自己服侍的何长，让他们跟随着牧师的意向来成就新事在我们当中。主啊，使用他们，成为众人的祝福。奉耶稣基督的名祝福，阿们。我们当中也许有一些人，我们正处在不同的挑战当中。如果你特别需要别人为你祷告的，你可以把你的手举起来，我们的服侍团队会来为你祝福，为你祷告，求神给你赐你力量，让你超越过目前所遇到的困境。有需要人为你祷告的，你可以把你的手举起来。感谢主，感谢主。感谢主。那我们一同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的恩典，谢谢你在今晚透过您无人的分享，知道你要在我们当中成就美好的事。主，我们愿意将我们本身仰望在你手中，求你差遣我们，使用我们，让我们真正成为别人的祝福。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